天啊！4小时就让你变行销高手。你知道吗？我以前超级抗拒学什么 AI 工具的，因为我觉得很难，感觉就超麻烦的。但我跟你们说，我上了这个课之后，完全改变我的人生，不是在夸张。它只要你输入卖什么跟卖给谁， AI 就会帮你生成一堆超有温度、超有故事的行销文案，还可以预测客群需求，甚至教你怎么做促销活动。重点是，整个课只要4小时，超省时间，超有感，500多人都学过，大家都狂推爆。现在想一想，我以前那种花超多时间自己想，还瞎忙没效果的日子，真的超浪费时间。学完这个，根本1秒打破舒适圈，效率直接拉爆。你们一定要试试看，真的不要再拖啦，给自己一次改变的机会 ，OK？